你看到我坐在这种经典英式皮革车厢里面，就知道又要跟大家讲英国大豪车了。今天讲这个车呢，来看看指挥官式座椅。没错，路虎，这个是大路虎大揽胜。这车其实之前我做过车评了，所以这台车拿回公司来呢，我本来就跟同事们说，哎，你们去开吧，我都开过了，我都不开了。结果后来我一看，哎，这是一台七座版哈，那我兴趣马上又来了。为什么呢？因为七座版是我自己真正感兴趣的一台车。下面我跟大家说一下，来看看这个格栅，四个王字，这就是路虎家族的王。这台车呢，它的起步价呢是140多万，而今天我们看的这台呢是七座的盛世加长版，这台车官方售价呢是 146.6 万。这个价钱呢是非常刻意的定出来的，因为只要它的官方售价去到 146.7 万，按照中国的法规呢，它就要交豪车税，豪车税呢会多了十几万块钱。现在这个车呢，它的定价就完完全全卡在了豪车税的门槛以内，而且它是全系唯一的一台七座车型，其他的大揽胜都是五座的，但是眼前这一台它是七座的，又不用交豪车税。我问过现在的行情，这个车的行情呢是要加价的，加的不多，加大概是5万块钱左右吧。那现在最近这一波中，全中国的车价包括很多豪车都是跳水，但是这台车还在加价，那就证明这个价钱定的还是比较有技术含量的，大家还是认可的人挺多。还有就是买这种豪车呢，很多时候啊，裸车都是没法看的，都要加很多钱选装，但是这台车呢没什么套路，它的原厂的裸车配置都不错的了，只有刚才大家看到哈，这个23寸的大轮圈，这个是一个选装件，大概是2万块钱。还有就是这个车里面还有个座椅是选装了的，总共它的选装也就是大概4万块左右。而这个4万块呢，据我所知哈，最终如果经销商给你开发票稍微巧妙一点的话，这个选装3-4万之后，这台车依然可以卡在豪车税的门槛以内，就依然可以不用交那十几万的豪车税啊。这么算下来呢，这个车的选装几万块之后，它的裸车价还是在150万左右，当然还有个几万块的加价啊，然后再去算落地啊、购置税啊什么，算下来这个车应该170万以内啊，应该是可以落地了。170-180万能够拿下这台大揽胜，我觉得就是目前路虎最高性价比的车型了。虽然路虎有更便宜的车，但是因为揽胜基本上你在街上看到的主流的五座版本，配置好一点的其实都是100大几十，很多都是超过200，还甚至还有300多万的版本。但是这一台，眼前这一台不到200万吧，180吧，能够落地其实还是很划算的，我觉得。下面我再看看这台车最大的价值，就是它的七座。来，我们拉开这个后门，因为这个是加长版，所以这个门真的是好长的一个门啊。然后中间的中排座椅，很平整的地台，很足够的腿部空间，这些都没有问题。这个座椅坐上去挺舒服，就是中间这个位置挺硬的啊，头枕也非常硬，所以中间稍微没有那么舒服。然后呢，这里有一个座椅的往前，这是一键的，然后它整个往前的过程是自动。下面就看到这个第三排现在是折叠的，很简单，电动的，我们把它起来也是一键的，速度还挺快。而且这个座椅在翻折在起来的时候，它会自动的去调节前面的座椅，如果前面座椅的位置刚好把它挡住的话，最后头枕呢是要人手把它弄起来的哈。下面呢我坐进去给大家看空间。进来之后呢，你可以自己按这个电动按钮它就回来，但它回来这一下呢不是一触的哈，它是要持续按住，我估计是为了防夹吧，就防止一触的话有可能会夹到后面的人，如果他这么重的座椅要做一个防夹功能可能也比较复杂。下面就是重点了，这个第三排的空间，先看看腿部。我这里呢正好把这个座椅有靠前的也有靠后一点的，你看我1.7米坐在这，我的膝部是有活动空间的，底下脚是可以伸进去的，地台基本上是全平的。这个
座椅的高度其实都算不错，你看我这里起码不是这样的角度啊，很多七座 SUV 后排是这样角度，但这个车呢，你看我的脚还可以超过90度的角度，所以这个腿的舒适性还可以的。然后头刚刚好，刚刚好磨蹭到这个车顶，我1.7米身高。然后这个后座呢，其实真正说差一点的就是它的宽度，因为旁边这里很厚，然后这边你看也是很厚的，所以中间留给两个座位的宽度呢，也就是刚好两个屁股的宽度啊，它没有那种特别宽敞的感觉，你也不要指望能够在这里挤三个人，就是两个人的宽度。中间这里你看还有一个洞，这个洞藏了安全带的卡扣。这个第三排我会给它打个75分吧，成年人坐还是可以，而且在动态行驶中我也坐过，就是过减速带稍微硬一点跳一点，那其他时候这第三排总体的那种滤震的感觉还是比较安定的，座椅的坐姿不会让人觉得很难受，不会说整个人憋在这里。这个车当然是有空气悬架，可以升降底盘，而且有一个电动的脚踏板，这脚踏板配上空气悬架降低之后呢，它的上下车其实是非常友好的，非常低的角度，你看我脚非常友好，就上下这个第三排整个人的姿势是很舒服的。我觉得这台车对于老年人进出第三排如果有必要的话，其实都算是比较友好的，算是我见过的这种不是从中间通道进入第三排的车里头进入第三排最友好的一个车了，因为它本身也是加长版嘛，这个后座也足够的长，它有一个很方便的便捷进出，就在驾驶位旁边，你停住车还没开门的时候，你按一下这个底盘就很显著的就降低了，大概能降目测都有2厘米左右，降完之后就是现在这么一个高度啊，比很多 MPV 的上下车都要舒服，不只是对后排舒服啊，对前排上下车也是超级方便，女生如果穿一些很窄的裙子的话，上这个车都会超级方便。这车我之前已经做过详细的车评了，这回就不再讲什么详细的动态驾驶了。我们这回开的这台呢是六缸的版本，400匹马力，日常用还是很够用的。这个车的主要缺点呢，明显的缺点呢，就是它的自动启停是比较顿挫的，这个自动启停，所以我一上车我都会把它关掉。那还有就是一二档呢，因为齿比大，就一二档，一档升二档的时候稍微会有一点顿，但是开起来之后就是各种好了，又顺又安静又够力。然后它这个运动模式，你看我放到运动模式的时候在这哈，来放过来运动模式啊，动态模式这个仪表会变一种形式，变成这样红的，还是比较有战斗感觉的哈。当然这个车总体上的调性还是以舒适为主，还有就是底盘，我强烈建议大家如果买这个车的话不要选这个23寸的薄的轮圈，虽然它很好看，但是它真的有太多的细微震动，而且过一些高一点减速带的时候中排跟后排跳得厉害，如果选那个21寸的应该会好很多，它标配是个20寸，那个就可能有点丑，就选21寸的就可以了。讲一点细节吧，之前在车评里头没有长时间的深度开这个车，这台车它只有 ACC 没有辅助驾驶，如果我要找一个不买它的理由，这就是最大的理由了，没有这种车道对中的辅助驾驶功能，开长途其实挺落后的。还一个落后的地方呢，就是它的车机，这个车机呢基本上没有什么多媒体的东西可以用，没有那些什么爱奇艺啊什么听歌软件啊，这些是想都别想了，而且它语音其实很不好用，你用它的语音你想要开个按摩座椅这些它都做不到，我唯一用它的就是连接上我的蓝牙来听歌。说到听歌，这个车的音响太棒了，超级好超级好啊，这个英国之宝的音响，19个喇叭，这也不用选装，没有什么套路，非常好的音质，听什么音乐都是高级的，就是你用来听流行曲啊，听什么东西，听古典啊，都是高级的不得了，我超喜欢这个车的音响。它的座椅也是很高级的，这个座椅呢可以单独的去调节，你看头枕、肩部、靠垫、腰垫、坐垫，比如说这个头枕，它就可以单独的调头枕的上下凸起等等，
看起来它也很漂亮。然后我特别喜欢一点就是它这个坐垫的调节，一般车坐垫调节都是只调这一段嘛，腿托嘛，但是这台车它的坐垫调节你看它是整个座椅，看到吗，它是在这个地方整个坐垫长度的变化，所以这个对于女士来讲是特别特别友好的，因为你怎么变的话，它这样坐垫整体对你的屁股的贴服都是非常好的。像我老婆她只有1.5米的身高，但是她坐这个驾驶位上来，她就说这个位置对她特别友好，特别舒服，所以这个是一个很赞很赞的设计啊。路虎的座椅从来都是很舒服啊。还有很赞的地方就是它的空调出风口是这种直截了当用手开关啊，没有那种隐藏式，不用在屏幕里头去找半天。下面的空调开关也是物理按键，座椅的快速的通风加热也是物理按键启动。音响的旋钮，这些都是简单的物理按键，这个是驾驶模式的选项，这些就是简单好用，我觉得对路虎来讲它就应该做成这个样子。这个车的尺寸很大，长有5.2米，轴距有3.2米，宽呢有2.2米，但是它有四轮转向，所以在低速的时候呢，掉头啊开起来也不觉得它很笨重。当然坐在里面还是有那种路虎必须有的高高在上的感觉。最后来看看这个七座版的尾箱，我最喜欢的路虎天地门，这是必须的，贵价 SUV 才有，中国品牌的 SUV 去到什么理想 L9 啊那些，到现在都还舍不得做这个天地门，因为天地门成本高啊，贵。你看七座版在七座状态下它都有这个小小的遮物帘，然后这上面其实还有一段遮物帘的，所以你在这底下放一些贵的东西不会怕被人看到。然后呢我们把这个座椅放倒看一下，你看中排也会跟着联动，这边也是中排会稍微往前一点， OK 这样就放倒了。这就是五座状态下它的行李空间足够大的，这个没有任何担心的。啊，这里有一个拉起来这小钓鱼凳，我之前也介绍过这个功能，正好玩玻璃那里能看得到哈，我能这样坐上去，看到吗？来，我就这样可以坐在这。好，这就是钓鱼凳的功能啊。其实它还有一个坐垫可以选的，但我觉得没有必要。然后这个放下去之后呢，它也可以这样拉起来。这里有什么用呢？就是我可以放一些小小的东西，比如说我放个背包放在这，开车的时候刹车它就不会滚来滚去。这里还可以塞一些瓶瓶罐罐啊，一个雨伞啊，小的东西啊，它就不会说滚来滚去。你看这个还可以调节，就英国车这种小心思啊，还是会生活，还是会玩，会生活。好，然后它的座椅还可以进一步的把中排也放倒，也是全电动的，这就很爽啦，很舒服啦。然后完全算是全屏了吧，前面有一点点斜起来，但是不影响你在这睡觉，在这躺啊。然后这个遮物帘呢，它其实是可以放在中间的，放在这个位置，就五座的状态下也可以用，七座的状态它也可以插在这里，你不用找地方去安放它。好了，然后一键座椅全部复位，这就是高级车应该有的样子。我觉得要买这个车我一定会买七座的。好了，跟大家分享完这台大揽胜的七座版，纯分享啊，也不给出什么结论，因为这个车呢喜欢的人就会很喜欢，不喜欢的人我暂时没有发现有。就这个车基本上它是人缘非常好的，几乎所有人都会喜欢这个车，因为它又不像大 G 那样有着很强的个性，它其实基本上是比较内敛比较低调，但是它的豪华它的气场都摆在这啊。有人说它就是库里南的平替版，某程度上我也同意，但我觉得这种车相对来讲还是比库里南更容易够得着吧，是吧？也更好用，又实用又豪华又有气场又有台型，除了车机落后以外没有什么别的明显的缺点啊。当然了，这个车150万我也说它性价比高，那有人会说那花三分一的价钱买台理想 L9
是吧？体验上、空间上，甚至车机上也不比这个车差，很多方面还能玩爆它。只能说欧门里跟纽门里的东西是不一样的，这个车就是代表的欧门里。什么叫欧门里呢？最后我和大家分享一个如何识别奢华型汽车和豪华型汽车的一个小技巧。看哪里呢？看一个地方，就是看这，看看它的上面的拉手。这个拉手呢，如果是一个塑料件，是一个模具做出来直接安装在这里的那种，充其量顶多也就是豪华型汽车，比如说很多的宝马和保时捷，其实它就是一个模具件。但是这个拉手如果像这个车这样是一个有皮有金属哈，比较有几个零部件组成的一个，看得出有一些手工制作痕迹的，那这个就是奢华型汽车。你看那些马丁啊、玛莎呀、啊，很多这个地方就很讲究啊。这台大揽胜呢，基本上是奢华型汽车的入门哈，它也不算特别漂亮，但是它就是一个手工制作件，就看起来有一些手工的材质在里头哈，所以看这里。纯粹就是一个无聊小分享，学废了吗？学废了，给一个一键三连吧，谢谢大家，拜拜。